美国战略轰炸机 B-52 同温层堡垒式 Stratofortress 有着惊人的航程和载弹量，至今仍是战略空军的主要角色。但是战略司令却警告 B-52 无飞弹可用，在现代战场的实际威慑力被削弱。军事网 Military.com 报道，战略司令部的约翰·海登将军 John Hightan 说，虽然战略空军有 B-1 枪骑兵 Lancer B-2 精神式 Spirit 以及研发中的 B-21 突袭者 Radar， 但是 B-52 仍然是远程任务所必须的，因为其他的轰炸机无法一次执行多个地区的战略任务。他预计在2050年的时候， B-52 仍是重要的核武轰炸机。但是海登也说，目前 B-52 欠缺利器，也就是空用巡弋飞弹。目前使用的 HGM-86B 巡弋飞弹是1980年问世的，如今老不堪用，射程不够，很难维护，而且当初的设计目的也不符合如今的战场环境。现在需要的是远程对射飞弹 Long Range Standoff Missile LRSO。 洛马公司 Lockheed Martin 和雷神 Raven 在8月份得到设计标案，开始了 LRSO 的初步设计和概念开发，总价9亿美元的合同将设计新式空用巡弋飞机，以取代先前提到的 HGM-86B。 海登认为，没有 LRSO 飞弹， B-52 就无法成为具备实际威慑能力的核武平台。LRSO 将来也会安装在 B-2 和未来的 B-21 长程打击轰炸机，至于 B-1B 枪骑兵可能就不会安装，因为它以后不再具备核武打击能力。中时电子报。